拆一台21年出厂的本田 CBR650发动机，从这一年开始呢，连杆和凸轮轴零件的编码有所改变。当然，一提到凸轮轴编码有改变呢，很多人就想着继续减限速。那这一期拆机呢，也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凸轮轴到底能不能减限速，看看它有没有从本质上改变凸轮轴。离合呢是没有变的，还是富士的。国产车打价格战对这个车型也是很有影响的。现在本田的 CB650R 和 CBR650都什么价了？特别是二手的，价格是相当的亲民，直接降低了玩本田650的门槛。就目前国内这摩托车的市场环境，这些大贸主机厂心里肯定是尼玛又尼玛。好，来看一下凸轮轴，凸轮轴的零件编号是变了，但是现在看上去它还是出墨铸铁的凸轮轴，工艺上没变，所以说大家还是别减限速了。本田的用料给你都是刚刚好，多一点也不给你。上面的这个凸轮轴是减限速断了的，是另外一台发动机的。凸轮轴的压盖呢也没啥磨损，所以大家要减限速的话，还是建议把凸轮轴给改了。但是呢，减限速不光是凸轮轴不够用，还有气门弹簧啊，包括缸。你本田650不少也有缸出问题的，这个缸的活塞环的上下支点啊，很容易起台阶。看一下气门倒没啥事儿，但是呢，大家来看一下这里，这个有被烧蚀的痕迹，放大给大家看一下。出现这种痕迹的话，缸可就麻烦了。当然，缸套还是铸铁的。本田除非它的性能车给你用陶瓷缸，像这些它不可能给你用的。CBR600和 CBR1000是陶瓷缸。来看一下缸，都烧出结了，这个发动机是确定高温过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活塞，这个活塞都烧熔了，这个活塞更为严重，直接就烧化了一块。这个缸呢更是惨不忍睹。从这个角度更容易看出来吧，都直接看到活塞环了。随着无极660和钱江的368RS 大卖，各位车主一定要注意，更换发动液一定要排空气。这台发动机为什么高温？就是换防冻液的时候没排空气。再来看一下这个机油底壳里面的碎渣，这个必须起到警示作用。本田650这个机型我也修很多，这个不排空气更换防冻液占了多数。其次就是缸不好，这个发动机的缸呢总是被活塞环磨出来台阶，修最多的就是这两个问题。来看一下下箱体的曲轴瓦，这个曲轴瓦倒还好，看着还能用，没看出来有磨损。副轴没啥事，直接拿掉。就这凸轮轴和缸的问题，两个因素啊，还是不建议大家去减限速。看一下一缸的连杆瓦还可以，正常使用混迹能用。二缸的连杆瓦可以，三缸的连杆瓦也可以，四缸的呢也没问题。摘掉曲轴看一下，曲轴颈看起来也没什么磨损，可以正常使用。这个发动机的公里数也不多，就是因为换防冻液没排空气亏大了。上箱体的瓦片也没问题，把它中间抠掉，保留最两边，待会儿给曲轴打个表。这个缸都被烧结了，活塞都拿不出来，用小电磨把这个凸起的地方全给磨掉。几个缸全烧出来结了，这缸肯定要重新下缸套了。由于是高温，下缸套以后缸平面也得重新做，还有缸头平面也得做。看一下一缸的活塞已经是拉伤了，二缸的活塞全部拉伤，活塞环周边呢都烧化了，活塞烧的呢也不是个圆了。你看这边活塞环顶部直接烧化一块，这边的烧化痕迹更明显，就跟那氧切割给呲过似的。活塞内腔也是烧糊了。再来看看三缸活塞，三缸活塞还能好看一点，但是也能看到烧熔的痕迹在这里。可能也就四缸的活塞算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了，四缸活塞能凑合用，其他三个活塞全都不行了。由于是高温，曲轴得打个表，看一下曲轴有没有变形。这样看来曲轴是没问题，跳动量呢只有2丝，不超过3丝都算完美。问题最大的呢还是这个高温的问题，直接把活塞跟缸干废了。所以提醒一下赛800、无极660、赛600RS、奔达700这些车主啊，换防冻液一定要注意排空气，缸头上有根管子，通过它排空气的，不排空气最后结果都会这样。因为就这个机型构造它有排空气的管子，别的机型还没有。坦克下套呢就用赛800的活塞给它修了，顶部还带维护氧化涂层。喜欢视频给咱点个赞啊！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本期拆一台黄龙600，来，一起看看车主3000块钱买的，当然他也是抱着捡漏的心理。拆开里面是很干净，这个车呢说是13000公里，看这样子公里数是对得上的。看到这里你是不是感觉我操，车主赚了？别急，好戏在后头。赛600也是这款发动机啊，所以赛600、G600的车主啊，你们看那个发动机跟看你们的是一模一样的，没区别。好，准备看戏啊！先来看看这个活塞碎了，这个老六，你咋就那么顶不住呢？好了，再看看这个曲轴箱，沙包那么大的洞洞，
见过没？再看下这个气门、排气门，完蛋2个，拆正完要小心，曾经喷了我一脸。前一段时间啊，大家是不是看到很多360爆驱逐箱的，就跟这个一样？看看这个机油底壳，大杂烩啊，这是啊，连杆、活塞、瓦片都有，都成了碎片了，精彩不？精彩，麻烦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这机器外观确实不错，看见没？想捡漏不是那么好捡的。3000块钱，别说一个车，哪怕是一台这样成色的，里面没问题的发动机，3000块钱都抢着要，对吧？咱继续往下拆，车主还念着这个曲轴呢，要看看曲轴怎么样。再给大家看一个比较关心的啊，这个机油泵的小链条，13000公里已经开始蹭着机底了，看见没？我有个疑问，这厂家为啥不给它装一个导向板呢？你看春风600、650都有，本田的也有。来看一下车主最关心的曲轴，完蛋了，被砸了那么大一坑，摩托配瓦都配不出来。哎，大家来看一下这个螺丝上面的标记，你们看这个螺丝是不是松了？一般厂家在打好扭矩以后就会画上这个标记，你们看这个标记是对起来的吧？难道是螺丝没拧紧？被那里那么大一场不应该啊！再对比一下旁边这个，你们看这个标记也都对得上，是吧？是齐的。再对比一下这边，你看这边也是对得起来的，这边是不是像这种连杆断裂捣碎机体的，要么就是这个连杆螺丝松了，要么就是冷车轰油门的，要么就是机油太劣质了。来看看这个可怜的机体，哎，再看看这个活塞，你怎么还好意思待在里面呢？所以这个机器这3种情况，大家猜一下是哪个？我个人感觉吧，这个钱江贝纳利那么大厂家不至于吧？所以说我是怀疑上一任车主冷车狂轰油门的啊。看下这个活塞还都没问题，属于正常使用痕迹范围内。哎呀，这个活塞真是个老六啊，大瓦也挺好。这个机器啊，卖拆车件有可能会回本，这是把钢套都打裂了。拆车的钢头应该1500以上吧，就这成色的。你再包括离合啊、档齿啊这些，我感觉车主这个发动机能回本，车架部分等于是全赚了。你们认为呢？本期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本期拆一台凯越321发动机，我来看看这个发动机又是什么地方坏了。打开离合盖，看看里面有铝渣子，这个就不太好了。如果你是凯越321的车主，希望这个视频能帮助到你，或者身边有凯越321车主的，可以让他来看一下吗？看一下机油泵过脚齿没坏，这个机油泵齿轮应该是改进前的，因为改进后是白色的，这个黑色过脚齿有遇到几粒断了的，比如这一个就是断了。后来凯越厂家就改进成了这种的机油泵过脚齿，凯越好像还发了公告，大家可以去留意一下。如果你们不知道自己的车是不是改进的话，建议你们打开看，或者是咨询一下经销商。因为这个小齿轮断齿是很致命的，不然厂家也不会改进的。特别是买二手车的，一定要自查。看一下钢这个很好，凯越这个全铝钢很少见到有坏的，大部分就是连杆瓦拉了它都不坏。气门看一下，气门很好，没有问题。锻造活塞之前的拆机作品里面有讲过，这个活塞也没事，可以正常使用。再看一下左缸的活塞，也是正常使用痕迹，没有问题。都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咱们继续往下拆。凯越这个发动机在动力方面是很优秀的，之前发视频吐槽的也就是它的配件价格问题比较贵，但是这个车在动力方面你确实没得挑。那如果想完美，那只能上R3了，因为这个发动机就仿雅马哈R3的发动机。看一下这里面的铝渣，这连杆瓦肯定是完蛋了，因为这个瓦片是铝基的，所以说我们看不到铜渣的。大家来仔细看一下这个机油底壳垫啊，这个是改进过的，加宽的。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之前的没改进的，这是窄边的。有这个滤芯、春风的。窄边的机油底壳垫，你跑山压弯的时候，它会引起供不上油，所以说后来改进成宽板的了。凯越321的车主们，你们也看一下自己的机油底壳盖，要是窄的就建议换了，毕竟花点钱能保证机器的寿命延长。连杆是好的，没事。再来看一下这个连杆瓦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拉伤了，凯越没上同级瓦，感觉挺可惜的，毕竟铝基瓦的寿命肯定不如同级瓦。来看一下这个曲轴是不是拉伤了，这个曲轴还挺贵的。1500一根，给车主找了一个拆车的，车主都大呼价格接受不了。这些大瓦、平衡轴瓦都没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拆到这里，下一期装机视频，感谢大家观看。这活干的一阵一阵的，你看这几天又全都来的是KTM，你看啊，这一共是5台，还有一个没拿上来，这2个是装好了，这个呢再装个天灵盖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一台呢是拉瓦了，你们看那个连杆还没事啊，看那个瓦片拉的这个呢也是拉瓦，这个呢是拉瓦，然后它的档齿也烧了。这一个呢是车主骑着翻山越岭翻沟里去了，你看里面机油乳化的，超声波给它洗一洗，再来个全面检查就可以了。曲轴也没拉，你看曲轴锃亮。
这连杆是万幸啊，这连杆900多一根，确实肉疼。这个呢就可以用加大瓦来修复。这一个呢就是修复过的曲轴，给我磨轴这家磨的是真可以，你看曲轴磨的锃亮。然后这个瓦片呢就是加大50的，这个瓦片是我定制的高吸的瓦，拿过来跟这个原厂的曲轴对比一下，这光洁度是不是很可以？这个瓦片原厂就是铝基瓦，所以说我这边找厂家做的也是铝基的。然后看一下这个机器的连杆，这都烧变色了，但是还好10元不到2丝，这个就是完全可以用的。来跟这个连杆对比一下，你们看这个颜色是不是完全不一样？只要连杆瓦孔10元不超过3丝都是可以用的。把这个加大50的瓦给放进去，然后发过去修，给它磨轴配间隙开 TM 一定要有粘度大的机油，否则的话它真的容易出问题。接上一期凯越321发动机安装过程，先把活塞给塞缸里，这样的话安装比较方便一点。上一期视频出来以后，好多老铁问他的车是不是改进过的。关于这个问题呢，就是说什么时候改进的，我后面尽量给你们找到这个改进的日期，我得打听一番。这个连杆螺丝打上扭矩，不用打角度。还有就是铝基瓦能不能换铜基瓦，这个呢雅马哈 R3 的瓦片可以拿过来用的。另外就是说后期有没有改进这个铜基瓦，我现在也没答案。但是呢我知道一个厂家也要出这321的发动机了，而且他们说要上铜基瓦，等我想办法拿到这个厂家的瓦片拿过来把它刮干净，看看是不是铜基。看一下这个大宽垫不再是那个窄的了，里面都是超声膜洗的锃亮。如果说真搞到这个机器的铜基瓦，以后再修这个机器等于可以强化了。活塞的积碳也是用超声波清洗干净的，你们看这个棕色的是它的微弧氧化的涂层，咱直说吧，另一个厂家名字叫诺玛，我也是无意间知道他们也有这款机器。这个不知是不是提前泄露，到时候就看谁做的321好了，到时候谁质量好咱就买谁的，有个竞争总比没竞争的好，你们说对不对？还是那句话，有钱直接R3得了。然后呢，很多人也想看诺玛魅影255的拆机视频，我这都有，还没发，我看看后面安排给你们看一下。凯越这个321出了好多版本，它一出新版本，我就心想着是不是改进了，奈何没有那么多拆机资源。如果说后面再拆到新款的，一定会告诉大家的。还有那个凯越321的赛道版，用的 DLC 活塞环，然后是高压缩的锻造活塞，以及高角度的凸轮轴。它这个版本的操作啊，让我想起了雅马哈 R3 的改装件，就是雅马哈 R3 的厂队套件。我怀疑就是照搬这套 R3 的套件的，但是我也没有证据，这只是我的猜想。你们看，就是这一套，而且除了这一套，还有扩钢件。几个版本的扩钢件在东南亚市场是很活跃的。我已知的活塞有4种，凸轮轴有4种。那这个凸轮轴是找到了4种，印尼的。就是不管怎么说，凯越玩这个321的发动机还是玩得很激进的，态度是值得我们去肯定的。或许国产品牌就需要这样的一个上进心，当然更希望的是把车造好，品控做好，售后做好，配件做好，能给我们车主带来方便。好，先测一下缸压，缸里面有机油，所以说缸压是偏高的。缸压测出来14个多，其实正常超过12就可以了。问车主要来了着车视频，给你们听一下啊。911的发动机还没拆，这个凯越350的发动机也要到了。这款发动机呢，最开始啊，我以为它只是单纯的扩个缸，就是321扩个350。但是我收到这台机器呢，我发现啊，它并不是单纯的一个扩缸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中缸部分也是做了一个修改，应该是改了水道部分啊。大家看看这地方跟321是不一样的，然后它的水道口呢，这地方跟321也不一样，321是在这边。然后这个350改到这边，它的缸头结构呢，应该是改了不少东西啊。大家看看这边也能看出来，啊，这边能直接看到螺丝，有点像那个本田那种风格啊，本田4缸机那种风格啊。就是说缸盖子打开呢，然后这地方是可以这地方是外露的，然后箱体部分呢，这地方也是有所改动。磁电机盖部分呢，大家看看也是不一样。最重要的啊，这个机油底壳它是加了一个。散热片，然后结构也做了一些修改。最明显的是这一边啊，因为那个321的螺丝是外露的啊，这个螺丝是包在里面。胀紧器也改了，改成了这样的胀紧器。当然呢，现在张雪老板从凯越里面裸辞啊，很多人就说凯越变成了地平线。
但是那个凯越的技术团队啊，还是待在凯越里面。至于说是不是地平线这个事呢，现在凯越也比较在意啊他们这个地平线的说法。其实我认为吧，别人说是不是地平线的也无所谓，把产品做好了，把产品优化好了比啥都重要，是吧？毕竟做出来好的产品，产品是最大的说服力。当然，从这件事也能看出来张老板独特的个人魅力啊。然后张老板的公司应该快成立了吧？也希望张老板就是带着这份魅力，带着自己造车的热血，给咱们车友造出了一些激情的产品。张老板加油，凯越也加油。本期拆一台本田 CBR 650，这个车才1年多，车主怀疑是拉瓦了，因为一缸没有缸压了，看这个密封胶打的。这个车是没有离合盖垫的，帮他看看离合片。富士的滑动离合，这个车我们小区有2辆，2个车主都跟我同一栋楼。去年他们卸车的时候，我就在现场，他们都跟自己媳妇说是15000买的。看着离合钢片的颜色，这车主玩的挺嗨呀。然后卸车的大爷不乐意了，他说他买个150都15000，这650怎么可能15000？他们媳妇在旁边听了，脸色瞬间就变了，还是咱邻居机智。他说大爷，我这650是型号，不是排量。你看你旁边那个奔驰上面不是写的1300吗？那照你的意思，这奔驰是300升的发动机喽？看这个凸轮轴，哎呦我去，直接给干断了。不用说了，肯定是解了限速的。看看是断了3节，这断的可真整齐，跟车窗车似的。然后这边这些铁渣子要清理一下，不然气门顶筒卡死就完蛋了。所以这个车解限速要慎重，解限速对轴瓦的伤害也是比较大的。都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看下这个钢体有拉痕，但是没拉伤，这样用的话应该是没啥问题。再看看2、3缸也都是一样，冷车就少轰油门。来看下这个气门，还好只有一个进气门变形了。跟车主说明了一下情况，车主也决定不大拆，更换气门、磨气门，然后调下这个气门间隙。我亲爱的2位邻居，对不住了啊！如果你们媳妇刷到我的视频，你们就老实交代吧。15000买一台 CBR 650，怎么可能？明明是16000，好吧？这1000块钱我替你媳妇给你做主了。打好扭矩 ，CB 650和 CBR 650还是挺受欢迎的，应该是不少人的梦想车吧。反正我这边有不少咨询的，我测一下缸压，因为缸里面抹机油的，所以说缸压是偏高的。然后车主也提供了找车视频给你们听一下。听完声音，本期的视频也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好起来啊，好着点。本期拆一台春风250 SR 低配版的，边拆边看，看看到底是低配了哪些东西。这台机器有什么问题呢？马上呈现。看看这个凸轮轴是断了啊，这怎么断呢？这个车主解了限速，当然原装机器也遇到过断凸轮轴的，就是比较少。断的部分掉在这里面，把它捞出来。哎呀妈，这可怜的凸轮轴，要不用胶粘一下？这个解限速这个事啊，我都不知道你们是多少时速够你们用的。看看这个气门变形变的是整齐划一啊！我估计拿给不懂的人看，他可能以为天生就是这样，信不信？就问你平不平，跟飞机场似的。来看一下这玩意，我给车主看，车主说是我啃的，你这要是现场带来的，我就挠你了啊！这明明是凸轮轴断了以后小链条啃的好吧？我这个牙可没这个闲心。缸还是很好的，也不管它好不好了，反正要改300。看一下这个低配版的用的是宏正的离合，不是滑动离合。高配版呢用的是富士的滑动离合，这个不是啊，这是济南的宏正。继续往下拆，看还有没有别的东西低配的。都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看一下离合片，离合片是纸基的，这离合片的状态还是非常好的。我也忘了这机器跑多少公里了，看离合片摸色程度也就几千公里。来看看这个小链条的打满，我跟车主说这个东西我是放在嘴里面嚼的。看见没？断了一个凸轮轴，这小附件都跟着受罪。再看看这个石龟链，这石龟链还是整合的，但你看这边被磕的，看起来是不严重，但是这个石龟链节与节之间已经是很硬了，小轴转动都不自由了。所以说解限速这个东西得慎重考虑，除非你有特殊要求，比如跑赛道什么的。目前我这边获知的解限速12000转以内还算是安全的。对于这款机器来说啊，之前遇到的断凸轮轴都是干到13000了。我就郁闷，究竟多快才能满足你们？反正我感觉是能跑个100就可以了。有一句话叫骑帅不骑快，安全第一，提速快有劲儿，超车方便就行。当然这是我个人的骑车习惯啊。还好这个轴承没缩水，依旧用的是进口的 NTN 的 TMB 轴承，这 TMB 是长寿命轴承的意思啊，不是天马轴承。我再说一遍，看来低配只低配在了离合上面。好，本期就拆到这里，因为后面的拆机视频被我弄丢了。这个视频是3月份拍的，拆到这等于也拆完了。接上上期视频，
春风250S DP 版修复加改装300排量高压缩，车主还真是跑赛道的，所以他是解了限速。这不争气的凸轮轴啥都顶住了，就是这个凸轮轴没顶住断了。换上高压缩锻造活塞，跑赛道必须高压缩。正常骑行的话，就这个锻造活塞就非常稳定。这个是正常压缩版本的，活塞中间是凹下去的。我们正常用肯定要追求稳定耐用。这个版本的震动改起来跟原装也差不多。说白了，正常版本的改装300套件就是春风海外版300的原装套件。海外版300用的就是锻造活塞，海外版直接就是300排量啊。打好扭矩，由于换了气门，所以说要调整一下气门间隙。先不装小链条，先装上凸轮轴和凸轮轴压盖，测一下气门间隙。凸轮轴压盖也要达到正常扭矩才能测这气门间隙。气门间隙过小的话，会影响发动机的动力。调整好气门间隙以后，装上小链条压板，装上石龟链。这个调气门间隙的话是更换这个气门顶筒。当然有条件的话，如果说气门间隙小了，可以上平面膜。然后压盖打好扭矩。说一下滑动离合，这滑动离合有个最大的缺点，它会拖慢100公里加速的成绩，大概0.1、0.2米。所以说车主跑赛道没有选择去升级这个滑动离合。改3版还有个版本是铸造活塞版本，那个装起来震动就比较大了，因为同直径的铸造活塞重量会比较大。如果看到这了，喜欢的老铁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来测一下缸压，看一下这个高压缩的缸压有多大啊！17公斤的缸压，250 psi， 这个还是冷车测的缸压，要是热车的话，缸压会更高一些。好了，听一下发动机的声音，然后大家看一下它的轮胎。地上那是加多的防冻液，